大家好，我是青儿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关注我们。说起长城，应该没人是不知道的吧？长城是世界上修建时间最长、工程量最大的一项古代防御工程，而现如今的长城已经成为旅游景点了，甚至有人在长城上面开设酒店。在长城上开设酒店，这不是找黑吗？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其实这是一家民宿企业搞的文化活动，就是要把长城打造成家的感觉。这场活动是由民宿企业和文化保护组织共同组织的，而且他们对顾客提出严格要求，不能对长城有任何破坏。之所以想出这个活动，也是为了让全世界感受到长城带来的文化魅力，因此在长城中准备了房间，然后通过答题的形式进行入住，但最后只有4个小伙伴才能入住，享受这独一无二的美景。有网友看到这一幕简直炸了，纷纷表示说禁止把文化遗产商业化，请尊重历史。但也有网友调侃说，晚上就不怕孟姜女找你们吗？还有说秦始皇的棺材板盖不住了的。很明显都是在维护长城，禁止一些商业家把长城当作赚钱的工具。但也有的人认为这是一个不错的想法，把文化遗产和生活融合在一起，不是更好的让大家看到我们中华文化的博大精深吗？很明显分成了2派，大家感觉这场所谓的文化活动怎么样？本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